怎么了？你不会是甲流吧？傻！怎么可能？快消毒！我被口水呛到了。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。刚刚你们两个谁理他们最近？姐姐你他们最近，哼，我又没跟他们。唱歌的蝉，嘿，把星星都。西西，赶紧去把拖把拿过来，妈妈拖地。你在哪里啊？西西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潮醒月光晒了很凉快，就是这样。我真没事儿。爸，现在咋办啊？我哪知道啊？爸，我们不是要指纹密码吗？他是心愿聪明啊！走。回忆起来，第一次告白，尴尬的我看，还装得很哲学。